Century Casino. Come for the action. Stay for the fun. Windermere Chrysler's biggest event of the year continues. Employee pricing. 我觉得你这个血压不算特别低，因为你的基线血压就不低。第二，你也不是高血压病人。
第三呢，因为现在的天气啊，就是夏天嘛，我们可能血管打开，毛细血管打开，我们很多高血压的病人都比原来的血压要稍微低一点点。所以如果没有症状，我觉得110、60几这是可以接受的，我觉得不算低血压。在喝水。哇！
さくら。おいで。